哟，过它了！是这样。小牛牛，这里是西藏扎达，也是整个阿里地区最神秘的一片土地。那关于这里，网上听到最多的词儿，什么古格王朝、象雄文化、扎达土林、藏尸洞这些。那先说古格王朝，古格王朝最主要的建筑呢，除了这几座寺庙，便是这数不清的窑洞了。这里最大的窑洞特别的宽敞，空间大到可以在里面蹦迪，那一看就是当时王公贵族的老巢。相比而言呢，最小的窑洞我钻进去以后只能低头坐着，那一个不留神就撞脑袋。当时应该就是底层或者说是农奴住的地方吧。这个就很适合我来住了。这个很高，最高的地方超过2.5米。我能看到最靠谱的说法呢，是鼎盛时期这片区域大概能容纳3000人左右，加上周边几个遗址呢，像什么穹窿遗址、达巴遗址、香兹古堡这些，也就是全加起来也就是万把号人吧。网上什么古格王朝10万人一夜消失，巴拉巴拉的，也不知道是哪个孙子胡编乱造的，那净扯淡。摩托车也不能上是吗？对的，就是不让上。对。我信你个鬼！这里插个嘴，穹窿阴城我个人认为非常值得一去，据说历史更为悠久。那第一眼看到的震撼程度绝对是超过古格王朝，但因为地理原因实在是太偏僻了，所以很少有游客会特地去跑一趟。说回古格王朝，大多数人呢只是看了眼窑洞，但我和刘亦菲呢，我俩真住过。要说这馊主意呢，还是我出的。误打误撞来到这儿，看到旁边有一排洞穴，有的洞穴里面呢还有壁画，当时脑子一下就抽抽了，就是铁了心想体验一下古代人的生活。于是我说服刘亦菲，我俩一起睡了这个5星级的洞穴酒店。这个洞穴呢正对着古格王朝遗址，中间隔着一条象泉河。那洞穴的前主人还贴心的为我俩铺满了满一层牛屎作为保暖，使得里面是非常的暖和。除了空间矮一点，地上虫子多了一点以外，就没啥缺点。重点是这儿不收房费。哟，过它了！得，开饭。不过第二天我俩就被扫地出门了，因为这里是文化保护区，不让住人。4舍5入，我和刘亦菲等于在不被允许的前提下把文物给睡了。这里我要自我批评一下，请各位把我俩当作反面教材，千万不要模仿。那说回古格王朝的寺庙，由于里面不让拍照，所以我只能简单的给各位描述一下。进门你就能看到整个墙壁都是精美的壁画，并且保存得非常完好。我对宗教这些其实不太感兴趣了，但进来第一眼的话还是被震撼到了。有机会去阿里地区的话，你一定要亲自去看一眼，真的会有那种穿越回300年前的感觉。那虽说不让拍照，我还是征得工作人员的同意，拍摄了一张鹦鹉螺的化石。来之前关于扎达土林的行程呢，我在网上有听到过2种声音，一种说是雨水冲刷形成现在独特的地貌，另外一种说法是扎达县在1万年前呢曾经是海底的淤泥地区，后来印度洋板块撞击之后呢才有了今天这副模样。那如果这几块鹦鹉螺化石真的是出自本地的话，看来海底一说的话更加靠谱一些。还有一小段就到整个王宫的最顶端了，马上我们就可以体验一下古格王朝最高领导人每天的视角。相传呢，王朝顶部呢有一条暗道是可以直接出城的，就是如果打仗的时候，国王就可以从那个暗道悄悄溜走。为了保护遗迹呢，目前山顶王宫所在的位置已经锁上门，不让进去了，所以国王的逃生通道自然这次也是没法体验了。虽然说扎达县的海拔只有3600米，不过从山脚跑到王宫这一条路，是个正常人都得累够呛。看来当国王呢，还得有个好体格，天天待山顶的肯定是憋得慌的，平时肯定得下来溜个弯儿，跳个广场舞啥的，是不是？这藏尸洞给我一顿好找，搁这儿呢。离开古格王朝前呢，最后一站当然是去更加神秘的藏尸洞了。据说几百年以后的今天呢，依然散发着刺鼻的尸臭，里面的尸体没有一具是完整的。那究竟有没有这么邪乎呢？下一集我们一起进去瞧一瞧。